凤舞，凤舞，凤舞，你是谁啊？你醒了，凤舞。凤舞是谁？这是哪里啊？小女愿追随仙长，我总被嘲笑没有父亲，特别想提升灵力，保护我的美人娘亲。我发誓，我一定会用修为做好事的，请您答应我吧。能被你找到龙凤灵界，也算是一番机缘。既然如此，凤舞，以后你就做我的徒儿吧。只是，此事不能让任何人知晓。至此，本就拥有凤凰真血的凤舞，因秘密师从木九州，修为突飞猛进，成为元都名噪一时的天之娇女，却也因其卓越的修行天赋，令旁人埋下了妒忌的种子。真喜左青云，你居然趁我即将晋升之际投下如此杀手。天之娇女本不该有两个，既然已经有了我，何须有？你真以为拿了我的凤凰真喜便能灵力大增？别妄想。我自小苦练修为，一日不敢松懈，要不是因为你有凤凰真血，怎么会所有的好事都落在你的头上？只要你对今日之事守口如瓶，答应我此生不再回到元都，便可留你一命。你做梦！既然如此，留下你必成后患。从今以后，我的名字叫左青鸾，青鸾火凤，百鸟之王。我左青鸾才是乾元大陆上唯一的真命凤凰。凤舞，凤舞，凤舞，你是谁啊？你醒了，凤舞。凤舞是谁？这是哪里？这是哪儿啊？看来天意如此。你干嘛？你想干什么？你别乱动。
你现在伤势过重，修为尽失，为师的凤凰真血只能保你一时平安。若想要重新修炼，必须服下以仙灵果入药炼制的九转回灵丹才可以。你在说什么？凤凰真血、仙灵果？我是你的师父穆九州，我知道你并不属于这里，但记住，从现在起你便是凤舞了。若要弄清楚你究竟是谁，又为何来此的话，就要好好的活下去。记住，无论世间如何作乱，心存善念，莫与恶争。先知修者，众生为迷。喂，你不是我师父吗？你把话说清楚啊！我怎么就成了凤舞了？哭了。